就算我错10几次，还是会流泪。 조금 불편해요. 움직이시면 안 돼요. 자, 끝나셨어요. 자,就那个呀，头顶上。就这样洗洗可以，就这样没有。这一次。 我还没转。哦，为什么一直失败啊？我不会用。真的哦。
会用，已经12分钟了。那这样我是要录几分钟啊？家里很多笔为什么都不见了呢？到底是要怎么擦？他们都擦到多深了？哦，这样就好。那我再试一次。这次应该算有了吧？我直接用了啦，不知道有没有成功。不是说要录影吗？有在录啊，可是我不知道我到底有没有成功。有了，你不要讲这种话，讲的好像这样都没信心。对啊，我要直接用了，要搅一搅吗？放进去，是盖起来搅一搅，还是放进去搅一搅盖起来？应该是。要搅多久？看一下。他说一次约15秒，我不知道随便啦。挤压，挤压。挤压。等一下，你教太快了。有没有里面？今天是我隔离的第3天，也是第一天。 Kasi nakakahiya. Sa magkabilaan siya dapat, tapos 5 ikot sa kada butas. Yeah. Parang yung pinaikot ka. Ganon. Hanggang sa mag-hatching ka, ganon. Mas effective yun eh, pag na-hatching ka. Pwede mong putulin. Right. Then we're going to Pictures at yung araw-araw na results.10到15小，进去大概2到2.5公分，转10下。那拿出来之后呢，就放进这里，转3到5次。
到底要怎么用啊？哦，好恐怖、哦，插不进去啊！要多深啊？太可怕了！哎，还是看一下说明书好了。我不知道2.5公分是什么。我的天哪！暂停好了，一直打喷嚏，很痛苦。用这个，我不是2.5公分。天啊，太难了！看你厉害。可以。部长，然后进去了，进去了。哦，另外一边。好痒哦。然后这个把它放在那个萃取液里面。